哇，居然有人上山，今天也不是很热。准备计个时，我去，手已经酸了。哇哦，哎呀呀，这个
后面人呢？已经没跟上了。很大的精力十足啊，多久了？5分44，还比原来慢。没事，拿着个照相机，不可能快。1/3了，哎呀，这段就难受了。后面有人吗？没了。鬼门关之一，就这玩意儿。几分钟了，8:58。
9:49，差不多。1/3呢？不对，不止1/3，1/5。然而还没到，还有一段，11:21，差不多，还有一段。哇，这衣服帅！最后一个平坡，要休息的话就只能在这儿休息。妈呀，就500个台阶了嘛。怎么说5分钟也能上去？500。后面这两个人还可以。哎妈，手酸。腿倒还好，手酸。全盛期的话，这里我还能冲刺，现在是真的不行了，只能勉勉强强维持这种速度，冲就冲不起来。
300个，15分钟。看起来爬起来累，其实只是因为爬得快而已。你慢慢爬，在家爬一段休息一段的话，也就20来分钟就能到了。你不管怎么说，就只有1500多个台阶而已，能有多高？只是你要全力冲坡的话，那就很累了。这样还有200个是吧？快了，快了。还有小孩在爬呢，呼，最后的调整了。152。洋洋，快接着走。今天其实爬的并不快，录像是一个原因，体力也是一个原因，温度倒还好，不算很热。好嘞，最后两段。因为我后面还有一段，所以这个上坡还是把体力留完比较好，一口气冲完会缺氧。最后一段，那就这样呗，然后看一下时间，最快可以爬到14分钟，所以这个慢了4分多钟了，就这样吧，下坡就不爬了，好嘞。